针对近来个别外国政客将新冠肺炎疫情称为中国病毒，中国驻韩国大使邢海明接受中新社记者专访时表示，借疫情搞污名化不道德也不负责任。一些国外政客或者媒体公然将新冠病毒称为中国病毒，将新冠肺炎称为武汉肺炎，对中国和中国人民搞污名化，这种做法既不道德也不负责，背后有着不可告人的政治目的，我对此强烈谴责并坚决反对。 COVID-19 是世卫组织对此病毒的正式命名，世卫组织多次表示反对将任何病毒同特定国家、地区、种族等挂钩，反对利用病毒进行污名化。中方始终本着公开、透明、负责任的态度，及时向世界卫生组织和有关国家通报疫情的信息。不知道所谓中方分享疫情信息不够公开透明，导致耽误他国疫情防控的说法从何而来。在过去两个多月的时间里，中国人民团结一心，众志成城，奋力抗击疫情，为全世界的抗击斗争做出了重要贡献，得到国际社会充分肯定、高度评价和普遍赞誉。世卫组织最近表示，韩国、新加坡等国正是利用了中方为世界争取的宝贵时间，采取必要措施，才控制了疫情的蔓延。无论是谁，都应该尊重事实和科学，停止借疫情政治化、污名化的错误做法。利用疫情诋毁他国，不仅对本国防疫工作丝毫没有帮助，更无异于促进国际社会的抗疫合作。中韩两国人员交往频繁，在韩侨胞有超过90万人。针对有侨胞归国不遵守防疫规定等行为，邢海明认为是极个别现象。至目前，中国输入性病例没有一例来自韩国，可见呢，中韩间联防联控做的是非常不错的。目前呢，在韩华侨有90多万人，他们大多长期生活在韩国。因为担心疫情，你回国的人不多，基本呢都愿意留在当地继续正常的工作、生活、学习，并愿意配合韩国政府采取各项防疫措施，没有形成大规模的回国潮。中国国内疫情严重时，旅韩侨胞向祖籍国捐资捐物；韩国疫情加剧后，旅韩华侨华人又行动起来，支持第二故乡抗疫。邢海明表示，这是以大爱之举促进中韩友好关系。为保障海外侨胞的正常生活，中国驻韩国大使馆也开启24小时战时模式，及时处置疫情期间灵宝协助案件，例如协助在韩湖北籍游客搭乘韩方包机返回武汉等。当前中国疫情防控取得了阶段性的胜利，韩国疫情发展呢也明显放缓，中韩携手为国际社会树立了跨国防疫合作的有效模式。中韩呢在全球范围内率先成立了由外交部门牵头、卫生、教育、海关、移民、民航等各个部门参与的应对疫情联防联控合作机制。疫情期间，中韩合力抗疫，体现出守望相助的邻里情，留下不少佳话。邢海明表示，携手抗疫的努力将进一步深化双边合作。阳光总在风雨后，我相信中韩携手抗疫的努力将转化为弘扬传统友好、深化务实合作的强大动能。期待着中韩关系在疫情过后迸发出新的勃勃生机，迎来两国各自发展和双边关系大发展更加灿烂美好的明天。